新房装修风管机、中央空调贵机怎么选？一个视频讲清楚。第一，风管机绝对不能装在卧室，因为它没有防直吹功能，吹的人特难受，而且噪音还大。它比中央空调都要费电，非要装的话就装在客厅。第二，装中央空调的都是没有办法，因为没有足够的外机位置。每个房间都挂一个外机也不现实，物业也不会让你挂。第三，选了中央空调一定要切记，安装的时候把出风口的帆布给换掉，它帆布会吸水，有冷凝水产生，1年多就会有霉菌霉斑，一定要换成纳米的，否则1、2年后中央空调吹的风就会有股霉味儿。第四，中央空调维修或者后期想换会很麻烦，想换就得穿吊顶重新装修，保养也要专人保养。中央空调的优点就是隐藏性比较好一点而已，所以我建议家人们有条件的肯定选柜机或者挂机，因为结构简单，制冷制热快，维修方便。但是半年左右就要及时清理一下，那个出风口自己就能清理了，不然也会有异味。